安装简单，不易脱落，贴合显微镜，直接接入 USB 接口即可，便捷使用。12伏电机，动力强劲，有效抽取烟雾，排烟更强。滚珠风扇，耐磨损，寿命长，小巧便捷，方便携带。通用于 AE 支架，适用于市面上的大部分品牌7045、7050、6565系列的显微镜。